入今天的中国梦之声的特别报道，我的梦之声。不少来参加梦之声的学员呢，都是韩红、李玟的粉丝。不过在北京世音会当中啊，却有一位学员竟然是导师韩红的偶像，他就是在昨天晚上42强当中亮相的李倩。究竟是怎样的嗓音让天后韩红都为之倾倒呢？我们先来回顾一下北京世音会的经过。李倩，大家都爱叫她丽江小倩。虽然是湖北人，但是因为在丽江酒吧唱歌而闻名于当地的大街小巷，就连导师韩红车内也放着她的专辑。不过李倩却并不自信，在酒吧唱歌还经常压低帽子遮着脸，甚至连选秀节目也不敢轻易的参加。那个时候我去参加一个非常大型的全国选秀，那我当初是怀着对音乐的那种梦想，真的很热爱的态度去参加，那但是他们说听完我唱歌之后说你的外形不好，长得不够漂亮。那这一次对你的打击非常的大，对我的打击非常的大。经过几年的调整和积累，李倩终于鼓足勇气决定让大家认识她的美丽。被摘去花蕾，被剥去花蕊，可被送人做玫瑰。我是她的歌迷，她是完全的那种校园干净，没有任何，你看她没有任何技巧炫技，哦，这些都没有，但是 but 她就让你心里那么的是这种感觉。我站在中国梦之声这个舞台上，让所有的人知道，不仅只听得到我的声音，还能看到我的样子。我希望我能用我的美丽来征服你们。从昨天晚上开始，中国梦之声播出42强环节，这些学员从125名偶像学院的学员中经过大浪淘沙脱颖而出，而李倩也将进入更加激烈的竞争环节。东方卫视记者周提上海报道。